反正啊，感谢你的收听啊，我做我倒来永兴集团那个倒，而且会当改掉来换我北齐集团。也毋过，我歹听话啊，是要先打进去。希望万党的啊，照片照片，就亲像你所讲的，坐大船头啊，稳稳啊，分红安尼就好。千万唔通来感谢到我黑旗集团的员工的。第一阶段的目标是达成啊，啊，不过谈中心嘛是只银针狗。虽然我是要利用这只狗去咬人，嘛是爱提防伊，我到底还给我咬一嘴，所以绝对要将伊压落地。不要紧啦，来，今仔日啦，阮请万党个食饭，万党你是人客，你上桌，大家欢喜就好啊。等等的，我万条万绝对会照片照片啊，以后都麻烦你较过来，我年底连本较做安尼。当然是安尼，而且这嘛是万党个，你愿意投资我个原因，敢毋是？你搁敢来？嗨！我来看麦。王有德。听到永兴集团要倒的新闻，我阁无啥爱相信。结果，真正甲万条安尼交割，不是交割，是合作。这李应东会当理解，无永远的敌人，所以嘛无永远的朋友。从头到尾拢在利用我。真正人当当的，是用命在救你啦！放这了你，家己就真惊。结果你这手的跋啊，无老老实实过日子，是咧差啥？乱涂八卦，嘛是用定的哈！若要真正拼来拼，你敢拼过？万党诶，唔通袂记咱之前约束好诶代志咧。第个还阁一人两条命，是我咧担诶。点过，即马是家己自找死咯。免得阿计好算，我家己诶代志我家己担。虽然是合作啊，啊，不过这款职两还两，我对兄弟的态度就是安尼，请万党的，卖阁刁难着啊。我阁送一个礼子，不过我的目标嘛不是伊，是迄个一个囝，王一林。
即马敢毋是犯罪，叫人铐起来啊！到时，你若照顾袂到的所在，我绝对叫人去甲好好照顾。你敢？没完了，依林啊，我有交代。新哥啊，这份重情重义的希望，你搁要继续搬落？依林，你发生的代志，你袂当怪我的。我知影，那是依林家己的选择。啊，不过我即马讲的是，你搁慢条斯交接的代志。我拄则毋是解释真清楚啊，我甲伊合作是不得已的。不是，我讲你完全为着家己的利益，你用性命救我甲伊玲，嘛是做慢条斯看的。你要让伊认为讲，你就是重情重义对无？要先招待书，唔通一寡细节说白条的。我今日若无利用别人的手，我有才调，甲龙仔用暗号斗心。伊玲就利用我。你明明知影阮伤的心害死，因款人，你有法度甲合作？哪能我这款人呢？你是不是根本就无看得眼内？对啊，仙哥啊，我替你处理罗安杰的代志，算是你的温情我拢还了啊，这个病，我会烂在腹肚内。算是你用性命救我个伊，你即马去，咱着个人行个人。家辉已经回去你的后头了，所以我没再照顾照顾你了。你要赶紧自己找属于你的幸福，不能跟我耽误。我已经找到我的幸福啊，我可以当去到位的。真是破产了，我倒啊！我即马三家人过来惊，你若搁跟我，敢来吃着真多苦呢？哪呢？我你跟我，我有钱，我会当饲你。政府敢有规定讲？一定要查甫饲查某呀！我阁一个唔正查某囝，着堂兄咧带伊，只要一大笔钱做医药费，啊，阁我客囝做唔着代志两关，啊，我是嘛着爱钱。这我拢知影啊，
你放心啦，我真会晓照顾人诶。蒙子的状况哦，我已经甲医生探听过啊。虽然讲伊边仔骨头有断几支啊，大腿有骨折啦，不过无伤到内脏，只要好好休养几个月啊，伊就会好起来。那是四位哦，因为伊做唔对的代志，接受处罚，但出来了，重新开始，嘛无算什么歹代志啊，对不？哎，这歹运，这衰尾代志，我你讲到到底，敢那拢无算啥嘞？人一生哦，无迄啰无法度的啦。上帝要是会晓爬起来，伫个我趴伫个涂骹，强要爬袂起来的时阵，是你甲我救起来。即嘛，我甲你救一下，也是应该啊。我要去跟你讲，为了免惊这步，我连自己好歹我拢袂掉。那呢，你会当住我遐啊？为着我遐个通住。看你讲到这样肯定，敢无你应知啊？啊，你是袂记哩？我是宏图建设的会计呢。这阵啊，公司因为造镇计划资金周转问题，我就将你名下哦所有会当用的财产，我拢看过啊。我发现，在我甲你细厝无外久，你就将迄间厝过户给我，我拢还要甲你说多谢嘞。我啥拢无啊，辛辛苦苦打拼，几十年事业拢去了了啊！本来应该是真艰苦、真不顺，那拄到你了，我才感觉真暖心、真难顶。就是啊，那呢，你搁确定要叫经理把我转走？我有讲过，等咱食老的时阵，你挂个老花眼镜替我加增加，啊，我挂个老花眼镜替你进去饲啊。你讲你上爱就是这种平凡的幸福，我嘛感觉袂歹。啊，你是真心感觉袂歹，还是为着要应付外亲戚公公的？当然也是真心的。好啊，啊那是安尼，为今日开始，咱就来享受平凡的幸福，你看啥款？上水的花，才配给我的心爱。咱来等。